上个月29号，男子开车冲撞派出所酿员警一死一伤的悲剧，隔了两个礼拜，当时受伤的女员警休息了一阵子后，今天重回岗位，警政署长中午也到场来关心。也请他们啊，勤务上的一个调整，人力上的一个调整，监测上的一个这个防护措施啊，还有家属那边。全新的值班台已经回到八堵派出所，针对防护也有准备。等到定制好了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完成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呢，未来是要做三具的这一个摸字护栏，三具。那目前暂时是两具。还是会评估每一处派出所的状况，以不影响洽公及勤务运作为前提来做层层防护，避免悲剧再度重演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